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Dan。 在很久之前有介绍过给我们一种莫名的背叛感的 idol 们的影片，就是 idol 们平时的形象跟实际上的某种事实有点不搭的内容。 最近在韩国网络上又出现了几个给我们莫名的背叛感的 idol 们，我们马上来看看吧。 Omega 7位成员中排行第七，获得6位姐姐们的喜爱的莽内阿林，在家是长女。 Redweb 的莽内野地，在家是有着3个妹妹的长女。 主持人兼 hiphop 歌手 Tepuko 是 SM 娱乐旗下的艺人，有着学霸形象的演员 Choi Daniel 在高考的时候数理部分只拿到了5分。第五，有着傻瓜美的 Monster X 成员 Shonu 目前在大学院就读企业管理系，竟然是学霸，形象非常时髦，走在潮流最前端的 Jiko 使用三星 Galaxy 手机。这部分需要解释一下，在韩国有一个偏见是，像艺人这样比较有着时尚感觉的人都会使用 iPhone。 TWICE 成员当中最会找到摄影机镜头的成员 Inyeon Taehyun， 他的视力是 -5.50。 所以人真的不可以貌相。下一个消息是，前几天 IU 在自己的现实动态上传了 Omega 新专辑的收录曲 Dolphin， 并留言 너무 좋다。结果发生了什么事呢？这首歌马上登上了 멜론 关键词热搜的2位歌曲热搜榜1位的位置，竟然上升了91位。然后在吉尼Box 等其他音源排行榜也是拿下了2位的位置，而一位是 Omega 这次的新歌 살짝 설렜어。在这里最重要的是，其实 IU 之前在 IG 推荐过的歌曲也都马上会登上热搜榜的前排，但是一般都会 在1-2个小时之后排行就会下降的，但是 Dolphin 这首歌不但没有下降，反而一直在上升，这就证明了这首歌真的是很好听的一首歌曲，真的推荐大家去听一下，要听2次才可以感受到那个可爱的。对了，除了 Dolphin 之外 ，IU Suga 的新歌 A。 最后我们来看一下 SM 家族粉最难忘的一年2015年，因为在2015年 SM 旗下的歌手几乎都有发表新专辑，所以对于 SM 家族粉来说 2015年 是个很特别的一年。那一年到底都发表了哪些歌呢？我们马上来看一下。 僕を。